你们两个人都太烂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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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们两个
这些都是你做的吗？嗯，这是我眼中的你，一直在努力，从来都不会放弃。在别人眼里，你是闪亮星星，但我欣赏的是你从毛毛虫开始破茧而出，成为美丽蝴蝶的过程。不论如何，我永远都是你和云云的头号影迷。不论是未来、过去还是现在，我都会默默注视着你，为你加油。我不是天上的星星，我是一个女人，能不能不要只是看着我？我希望有一个人可以在我难过的时候握住我的手，在我失落的时候给我一个拥抱，在我疲倦的时候挺起他的胸膛给我依靠。能不能不要默默的？能不能到我的身边陪我一起走？你的意思是？你这个大笨蛋。你在这里干嘛？搞快去啊你。你拉我干嘛？我想陪你一起走。走去哪？天涯海角。你要去哪里啊？我不能再住在这边了，我必须要离开。为什么？你能去哪里啊？只要不在你身边。哎，不能走，要走带我一起走。你放开我。我不放。我不能让你一个人去面对那些危险。你为什么要这么执着呢？我们只是普通朋友，普通朋友做到这个地步已经够了。对，我们只是普通朋友，那怎么样？你就当做是我自作多情好了。我做这些不只是因为不想连累你，更重要的原因是因为我不想欠你什么。
见一个不喜欢的人，越欠只会越多愧疚而已。说话不要这么绝吗？我不想跟你有任何关系了。你除了带给我无止境的麻烦之外，还有什么？史密特，我想看到你。是我。怎么样，身体有没有出现什么异状？我是要劝你不要再使用这块怀表了。难道你没有发现上面已经出现裂痕了吗？这都是你过度使用的结果。从现在开始，每使用一次，它上面就会出现越来越多的裂痕，我们就会越来越虚弱。查案只能终止了，我不能再让你接近米雪，也不能再给你任何机会来伤害她。喂，好，好，我知道，我现在马上上线。哎，卢川，史密特手机出现讯号了。史密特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等你很久了，我的小史密特终于坐不住了，一而再，再而三的忽视我的警告。知道频繁波动怀表只会让你越来越虚弱吗？你因为来找你，又想要做什么？你不是想要怀表吗？我把怀表给你。哇，这么爽快啊！我喜欢。那说吧，你的条件是什么？我要你远离米雪。没想到我的小史密特还蛮痴情的嘛，有意思。好，时间地点由我来定。还有，我只想见你一个人。怎么样，查到讯号地点了没？时间太短，讯号又消失了。是我，计划改变了。好，了解了。